我今天去弄了牙齿不方便，但是我还是跟大家住几分钟，这一个星期可能都不太正常，因为弄了牙齿牙床不舒服。跟大家见过面，我在这后台跟朋友们这个交流。今天美国国防部发言人他公布了一个数字，美国在阿富汗的美国人员有5000到10000人得不到救助，他们不能够来不到这个机场，来不到喀布尔的机场，但是喀布尔的美军呢又不能够离开喀布尔机场去救援那些美国人。美国人就这么窝囊吗？就这么拱手的让跟恐怖组织？美国到底跟塔利班签的是什么的协议？连美军还没有拆走，美军还在部署中，塔利班就占领了这个国际机场，塔利班就占领了喀布尔。这不是有点天方夜谭？美军这么多军人在哪里？美军现在的影响力跟美国的影响力是一道的。现在美国的影响力是一年不如一年，虽然美国非常的强大，照样没有任何人能够跟美军这个抗衡，也没有任何国家能够跟美国抗衡，但是呢美国出的事情总是在下跪。美军也是，美军的这么先进的武器对敌人是束手无策啊。我都不知道美军和美国现在是怎么回事。虽然是美国已经对地球人失去了信心，放弃了地球，也放弃了美国，但是毕竟美国人还有5000至10000人在阿富汗啊。阿富汗现在国民都改了，你还不敢去救他，可想你这5000至10000名美国人就已经落入了敌人的手中。虽然塔利班新闻发言人他们说了好多好听的话，能够相信吗？他们说的话全部是跟共产党说的话是一样的，跟共产党写的稿件是一样的，或许他那个稿件本身就不是塔利班写的，就是共产党写的。我想如果美国美军要改变这种颓势，要重整美国和美军的影响力，不解决世界上的大的问题是不可能扭转的。大的问题，什么是大的问题？你塔利班这么不算大问题，不算大事情，你就解决不了。你美军还在阿富汗，你就解决不了。而且现在，当然现在阿富汗的名字都改了，叫阿富汗伊斯兰酋长国，已经不是以前的阿富汗了。那么你要什么事情才能扭转你的颓势呢？解决伊朗问题、古巴问题、南美的问题、委内瑞拉问题、非洲问题，或者到亚洲解决朝鲜问题、台湾问题，你都解决不了。何况你
美国和美军现在说的话跟共产党说的话也差不多了，都放的是空炮，甚至说的是假话。你比如这次美军从阿富汗撤军，关于撤军这个问题，全世界所有国家基本上没有异议该撤军。但是你要撤得光明正大，要撤得体面啊！你现在是这个撤军啊，撤得一点都不体面，还是仓皇出逃。哎呀，我的天呀！美国成了这样。美国如果要想重整美国、重整美军，必须解决中国问题。中国问题你没有这个排练，不能解决。美军你永远都不可能说话兑现，因为你不敢杀人，不敢杀人，你军队拿来干什么？而且你还让全世界公认的恐怖组织塔利班，还把阿富汗让给他，还自己逃跑，那你感觉有中国问题吗？中国就是要杀人，你不杀人，当然你就不行了，你肯定打不过中国。中国问题，美国始终想到的是谈判谈判，围堵围堵，那些都是没有用的，那些叫政治正确。共产党几一百年了，难道怕你围堵？共产党统治中国，在亚洲，在国际上，在世界上一百年了，怕你制裁，怕你围堵，还怕你打他，根本他就不成你那一套。现在何况共产党跟塔利班合盟，世界上公认的两大恐怖组织，他们的合盟，而且美军还把阿富汗让给共产党，仓皇出逃。哎呀，你自己一万人、五千人在留在阿富汗都不能去救他们，那我们就见证历史，看这个人类怎么发生变化。只要中国还存在，只要共产党存在，只要汉人这个民族存在，你美国就不太好使。好吧，今天我们少谈点，因为我的近一个星期我的牙齿有点问题，说话不方便，我的牙齿软骨牙齿在补，不方便。希望朋友们订阅我的不同视角频道。订阅我的时事政治频道，订阅我的纯艺术频道，关注我的 Twitter， 收藏我的油画作品。艺术是人类共同财富，不是我一个人的。收藏我的作品是支持我，赞助我，让我把我的一千张作品组成一个博物馆，那是为人类造福。Thank you so much. See you tomorrow night. Goodbye. 今天朋友们可能听我说话有些变化，一个星期以后就好了。Thank you so much.